的39岁生日，粉丝在他微博下留下39万余条祝福的留言，令他惊喜又感动。今年的生日，王力宏选择跟家人在一起，在太太李静蕾以及自己的父母美景下许下了生日愿望，选择在日月潭度假庆生，是王力宏上次造访被美景深深吸引，就许愿要带家人一起来，这次终于实现了。白天，王力宏与家人在日月潭上搭乘游船欣赏沿岸美景。次日凌晨4点，一家人就出发去南投金龙山看日出。虽然早起比较辛苦，但能看到拍到这么美丽的日出，看着父母欣慰的日出，看着父母欣慰的背影，王力宏也露出欣慰的表情。家人。